面对正在偷东西的绝美校花，我没有报警，反而反锁仓库大门，将她逼到了死角。说，你衣服里还藏了什么？张婉如吓得花容失色，死死护住胸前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她以为我要对她做什么，却不知我此刻内心有多焦急。上一世就是今天，她偷完东西下山，转角就遇上了饿疯了的猛虎。香消玉殒，成了十里八乡最大的悲剧。张婉如，我记得你考上市里师范大学了吧？你也不想这事被学校知道吧？苏城，求你，别说出去。看着他梨花带雨的模样，我心一软，点点头，不再检查。他低着头，声音哽咽说：“那我可以走了吗？”我看着眼前这满脸希冀的少女，顺手捡起地上的单衣，轻轻披在她身上，又捡起那桶掉落的泡面，语气低沉说：“几天没吃饭了。”张婉如眼神一愣，埋着头一言不发，这扭捏的样子分明是饿极了，不然也不会大冬天出来偷东西。我不再逗她，麻溜的泡好面，拿起炉子上的水壶，热水冲下，香味瞬间弥漫整个小屋，说：“吃吧。”吃完了再走。坐在地上的张婉如身体微微抖动，泡面入口，她彻底忍不住放声大哭。从偷拿被发现到被逼检查，她一直强忍的情绪瞬间崩溃。站在一旁，我也有些愧疚，开了一瓶汽水递到她面前。张婉如小心翼翼的接过，轻轻嘬了一口，眼睛瞬间大亮，像发现了新大陆，猛灌一大口。我说：“这才对嘛。”泡面配汽水，越吃越有味。看着她吃饭，我心里也美滋滋的。可吃了几口，张婉如突然掏出白纸，不知从哪摸出笔，郑重写下欠条说：“今张婉如借到小卖铺5桶面，择日家中有盈余后，定会归还。”我接过欠条，张大校花，你这借条原本写的是3桶，怎么改成5桶了？张婉如一时语塞，起初她以为1桶面能吃3天，3桶够她和父亲撑10天，等父亲腿伤好了，进山捡山货卖了就能还上。可后来发现这方便面太美味了，根本存不住。眼下这局面让她尴尬不已。我摆摆手说：“算了，5就5吧，反正家里还有很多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这面3块钱1桶，等你凑齐了可得还我。”张婉如瞬间愣住：“不，我不要了，我还不起。”这个年代，东北平均月工资才30元，父亲打猎辛苦1月也就40多块，这几桶泡面竟要花掉家里半个月收入，没钱还也行啊，那就慢慢打工还，或者你帮我干点活抵债。张婉如瞬间僵住，脸上泛起2团红晕，很快又轻轻摇头，声音细如蚊松说：“你别开玩笑了。”我可没开玩笑，不过你得先把面拿回去，看你这几天没好好吃饭，身体怎么受得了？我的语气变得温和，眼神满是关切。张婉如看着我，心中五味杂陈。她不明白，这个曾经不起眼的男生怎么突然对自己如此关心，让她在这个寒冬心中涌起一股暖流。天色渐暗，蜷缩在地上的张婉如：“那个苏城，我能走了吗？要是回去晚了，爹爹会出来找我的，他腿不方便。”她抬起头，眼神满是期待。他也知道刚拿了人家这么好吃的面，马上就走不太地道，可一想到家里卧床的父亲，只能无奈请求。我点点头说：“行，赶紧回去吧，别让张叔等急了。不过这泡面钱你可别忘了。”我一边收拾杂物，一边故作轻松示意他离开，内心却极度担忧，万一这丫头倒霉再遇上那只伤人的老虎怎么办？可要是强留她过夜，时间久了张叔出来找，说不定也会出意外。想到这儿，我急忙喊道：“等等，我送你回去。”张婉如刚想拒绝，就被我打断说：“这大冷天的，外面危险，况且张叔腿脚不好，万一他出来找你，再出点什么事，可就麻烦了。”说完，我把猎枪扛在背上，腰间别了一柄锈迹斑斑的狗腿砍刀。他惊讶不已说：“不就是送回家吗？何必准备这么多武器？苏城，你这是干嘛？”我嘿嘿一笑说：“没什么，就是觉得背起来比较帅。好了，快走吧，再晚可就不好了。”心里却暗自腹诽，自己这般为了他拼命，还真是上辈子欠了他的。算了，都准备这么齐全了，再干不过那只老虎，也算我倒霉。锁好小卖部的门，我踢了不停蹦跶的大黄屁股一脚说：“吃饱了就给爷干活去。”张婉如偷偷看了我一眼，这混蛋刀削般的脸庞还真有些刚强的男人味道，但联想到刚才在店里的一幕，他脸上刷的一下红了。两人缓缓走着，踩在厚厚的积雪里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声响，让我心情大好。张婉如走在前面，哪怕积雪再深也不敢慢下来。家里老父亲还等着他，他家在苏家村外围，靠近大山的一边。由于是外姓人，跟村里交流不多，
要回去得绕过山腰，但这恰好是最凶险的一段。就在此时，大黄突然对着前方的幽灵狂叫，但很快他停止了叫声，不断想要后退。我心头一惊，这回是真的遇到了那只传说中的老虎了。张婉如紧张地上前抓住我的手说：“苏成，怎么办？别乱动，是个大家伙。”两人小心翼翼小步后退，耳中响起一声清脆的枯枝断裂声。只见一头吊睛白额虎从林中缓步而出，凶猛的目光死死定格在我身后的张婉如身上。我紧张地冒起了冷汗，腿都开始发软。贴在身后的张婉如更是吓得浑身没力气，一声呼啸之后，像一阵风一般迎面扑来。完了！就在此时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检测到生命危险，临时解锁强光手电筒。我二话不说，直接从系统空间提取出手电筒，内心却疯狂吐槽：乳喵的，你倒是给我把冲锋枪啊，给个手电几个意思。跳到离不远的地方，左右踱步盯着我，一手拿着刀，一手拿着电筒，将他护在身后。两人紧紧贴在一起，甚至能感受到对方剧烈的心跳。张婉如死死攥住我的衣角，眼睛紧紧盯住眼前的猛兽。老虎对着大黄又吼了一声，让他安静下来，这才看向拿着刀的我。我手指搭在电筒开关上，唰的一声，电筒发出一股强光，短暂的致盲让他大惊失色，大吼一声，掉头就逃。趁着机会，我马上捡起猎枪，想装上弹药，但这时候双手紧张的发抖，连口袋里的枪弹都抓不稳，更别说换到枪管上了。等我强行镇定装好弹药时，老虎已经撞断了几棵松树，逃到了幽林里去了，只剩下林中那不甘的大吼声。此刻我们都松了一口气，立刻拉起张婉如准备迈步的时候，却听到小妞哭丧般的声音说：“腿软了，站不起来。”真麻烦，我背你。一把背起他，提着枪直奔张家的方向。为什么帮我？他在背上悠悠地问道。我都气笑了，说：“为了让你早点还侵占，不然谁给你送饭？”我踩着厚厚的积雪，回头遥望张家那盏孤灯，皱了皱眉。这老张可真是犟重。听说前世女儿出了事都没挪窝，张婉如的父亲一直没住进苏家村，估计也是因为这样，他才在这个风雪之夜遇害了。将他送回老张家后，我换了个方向，往另一条远离山林的道路。往小卖部走回去，一路回去虽然艰难，但也总算是平安无事。到了小卖部，我一屁股坐地上，挨着紧闭的房门，大口喘着粗气，真是好险啊！回想当时，几乎都能闻到那老虎的腥臭味了。过了良久，我才撑着木门强行站起，想到老虎万一顺着味道来袭击我，立马打了个激灵，起来把门窗全部加固。幸好店里的木板材料足够，一直忙到半夜，这才算是基本完工。做好了所有事情，我这才躺在自己那张久违的炕上。刚重生回来时，各种嫌弃这张土炕，但经过这次生死危机后，顿时感觉到活着才是最大的幸福。回想到自己的前世，父亲和张婉如的父亲曾是村里的老猎人，但不知为何，老头子突然就不上山了，而且在母亲得了一场大病走后，老头子就酗酒失踪。也不知道是死在哪个角落，我就跟着村里人到南方闯荡了。想到这，我就迫不及待想要改变，但小卖部又赚不了多少钱，要不把虎子打了，弄钱回来，让老妈去城里大医院做检查。打开系统，忽然发现多了一个商城，从牡丹牌电视机到雕牌洗衣粉，可以说应有尽有。但看到商品后面的标价时，我差点气晕过去。别说那些大件的电视机，光是一包卫生巾，这破系统都敢卖20-30块，这是把几十年后的物价都放到现在这个每人收入不到300块的年代了。气愤地收起系统界面，我决定好好睡上一觉，明天找地方练枪，把那畜生收拾了才是头等大事。第二天天气转好了，但昨晚一夜的风雪把小卖部的门都堵住了，我赶紧拉出扫雪工具，一个劲地清理。就在此时，不远处走过来一个矮小男人，说：“苏家小子，你家老苏在吗？”这是苏家村出了名的二流子，叫苏二，外号叫苏二麻子，不是个好东西，我都懒得理他。这种人整天游手好闲，在村里都是人人躲着走的存在。但老头子倒是对这二流子不错，平时有喝的吃的都分他一些。我回到收银台，喝止了这货到处乱拿的动作，说：“3块一包，不买别上手。”听到我的报价，苏二麻子非但没有把糖放回货架，还拎着过来收银台这边说：“让你说我试试，好吃了我再买，不开我工资可吃不起这东西。”我顺手把糖收到角落里，一脸没好气地瞪了他一眼。苏二麻子看着面上的那包 QQ 糖说：“苏成，你也知道树没工作，这价钱能不能少点？”你真要买？难道这懒蛋转性了？要是平时的话，他早就拂袖而去了。真想买，妹子刚发烧好了，当哥的总得哄哄她嘛。我说：“最后2块5卖给你了。”麻子小心地收好糖后，紧接着问说：“有没有米粮卖？”小卖部里货源倒是充足，但好像还真没发现有米粮油之类的。
再看那收银台后面的日历，1980年2月14日，这才想起来，这个时候应该闹粮荒了。前世没有雪灾，倒是因为粮仓失火了，所以整个大队的粮食都被烧了。我说我找找，好像仓库里还有些存货，我记得在商城里是有粮的。只见他小声又说道我跟你说，村里的粮仓被人搬空了，现在村长都把消息瞒得紧呢。看到麻子小心翼翼的样子，这事估计是另有隐情了。我不动声色地从系统兑换了100斤大米，麻子称了20斤，就麻利地给了40块钱。看着背着粮走了的麻子背影，我眉头不由皱了起来。难道前世那场大火是掩盖仓里没粮的真相？这麻子又是怎么知道的？摇了摇头，不再去想了。与其跟这位涉嫌贪污村里粮食的村长打交道，还不如去把那山中的大猫给收拾了，起码这钱赚着安心。然而别人可不这么想的。就在苏二麻子拎着粮食回家时，却被村长小儿子发现了，并立马回去告诉他爹。原本他们打算昨晚就放火烧粮仓，却突然下起了大雪。村长想了想，大手一挥，就带着2个儿子出门了。这时候的我刚背上猎枪，正想关门，见到村长爷仨匆匆过来，就知道没好事说。苏成，你爹呢？苏维没好气地环视了整个小卖部一圈，看到货架上不少东西的时候，倒是有些意外，但是却没发现有米粮之类的东西。我爹在家，有事你们找他去，我不想跟这些人纠缠。走出了收银台就打算关店，苏维立马挡在了我的面前说：小子，你这儿有粮卖？村长和他的2儿子立马去检查店里的东西。我摇了摇头，眼睛一直盯着他们。此时村长拿起一包泡面，你这些货都是从哪儿进的？泡面3块一包。我重新坐回收银台，紧了紧背上的老猎枪。这个动作让苏维感到一丝危险。小子，你背着枪干嘛？准备去打猎。昨晚碰到老虎了，我并没有隐瞒，但目光一直落在还在货架上挑挑拣拣的村长2父子。村长2儿子拿了一堆东西说：这些我们先拿回去，回头把钱给你送来。我把货全扫到一边说：一共37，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绝不赊账。苏维一掌拍在收银台上说：你怎么说话了？我们是不给钱的人吗？我没说话，把背后的猎枪取了出来。刚刚自己说出这些货品价格的时候，苏家爷仨一点都没震惊。要知道这30几块钱可顶得上他半年的工资了。所以我知道这些货品一旦被拿出去，自己再想要找对方将钱要来，就是痴心妄想了。苏德全的2儿子苏武眼睛瞪得像牛蛋一样，他直勾勾盯着塑料袋里的货物说：难道你还真打算找我们要钱不成？现在讲究什么人人平等，可是你们完全就把自己当成了土皇帝，严重耍流氓呀，严重不讲规矩啊！话音刚落，爷3人脸都绿了。想当年因为这2条罪名，不知道有多少人被整死。现在苏城竟然直接给他们扣上这么2顶高帽子，谁能招架得住呀？苏德全急忙说：小子，你可别乱说话呀！我们不是不给钱，而是等会儿我会让人将钱给你送过来。苏武在旁边急得直跺脚说：爹，刚刚人家说这袋子东西价值30几块钱呢。苏德全眼珠子差点掉在了地上说：30几块钱，你小子怎么不去抢呀？我轻描淡写的笑着说：消费不起就不要在这里消费，上面都是明码标价的。苏德全紧紧攥着拳头，有心想要提着东西直接离开，可转念一想，自己这次来小卖铺还有正事，尽可能稳定心神，让自己冷静下来后，转头让苏武把东西放下。苏武虽然有些不太情愿，但想到这点东西就30几块钱，他还是乖乖将东西丢在了柜台上，而我则不慌不忙上前将东西重新摆好，同时对眼前爷仨笑着说：没别的什么事情，你们就回去吧，我还要出去打老虎呢。苏德全冷笑一声说：小子，你这小卖铺里面有粮食吗？村长将粮仓内的粮食给弄没了，现在看样子是将主意打到我身上来了。村长，你也看到了，我这小卖铺东西就这些。对了，您找我问粮食干什么？是不是你们家也缺粮吃呀？苏德全可不会将粮仓的事情告诉给我，毕竟这件事情搞不好会掉脑袋。往年粮仓空了，大不了等秋收结束之后，他们迅速将粮仓内的粮食给补上。可是今年了，这才刚开春，地里面的粮食还在雪下面了。偌大的粮仓，少说也需要上千斤粮食才能补齐了。现在家家户户又都缺粮食吃，他上哪里去找这么多粮食给人家补齐啊？越想，苏德全越不镇静了，冷哼一声就离开了。我才不慌不忙出门，朝着后山方向走去。眼下最重要的还是抓紧点将枪法练好，完事打1-2只老虎换钱实在。与此同时，苏德全带着2个儿子气冲冲来到了老苏家，控诉着我的罪行。虽然苏龙生不太相信，但心里还真有点不太踏实。等药煮了一会儿后，他让老婆喝了药，然后便急匆匆朝着小卖铺赶去。苏龙生去的时候，苏成还没有回来，一直等到下午天快黑的时候，我才提着2只野鸡来到了小卖铺内。你这小子，说这些东西都是哪里来的？此时我大脑飞速运转，并没解释这些东西是怎么来的。爹，你先别管这些东西是咋来的，
我先让你尝一尝这些东西有多好吃吧。正好此时火炉上水壶中的水已经沸腾，在老苏的注视下，我熟练地拆开包装，然后倒入各种料包，加入开水，又拿出来拆了一根火腿肠，说：“爹，你先尝尝。”老苏盯着那碗泡面，小心翼翼地咬了一小口，细细咀嚼后，猛地瞪大双眼：“好小子，藏着这么多好吃的，怪不得最近都不回家吃饭了。”爹，别生气，这不是没想好怎么跟您说吗？老苏这才回过神，急问东西哪来的。我大脑飞速运转，随即一脸严肃说：“爹，说了您千万保密。我有个同学，他爸是供销社领导，那边新进了一批高价货，卖不出去，快过期了，便偷偷塞给我一些。他还说，过些日子可能还有更多。”老苏悬着的心终于落地。他虽知儿子学习不好，但向来本分，绝不会干违法的勾当。我趁热打铁说：“爹，您不知道，现在粮仓里的粮食早就空了。苏德全正急得跳脚呢。”老苏惊得眼珠都快掉出来，说：“什么小声点，没证据可别乱说。”不信您等着，要不了几天，全村老少都得知道。真要是这样，苏德全家算是完了。话音未落，苏二麻子竟屁颠屁颠地从小卖部钻了进来，刚进门就深吸一口气，说：“大兄弟，吃什么呢？香死我了，魂都要被勾走了。”我说麻子，你也几十岁的人了，按辈分你得喊他侄子，我还得喊你一声二叔呢。苏二麻子却满不在乎，说：“大橙子兄弟是个实在人，能跟他当兄弟，是我祖上烧高香了。”说完，他竟端起柜台上的泡面桶，把剩汤喝得一干二净。老苏看不下去，没好气道：“娃，给他弄一桶尝尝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。”哈哈，到底是一家人，叔，谢谢您了。我彻底无语，有了吃的，瞬间变输。突然想到了什么，看在我爸开口的份上，今天给你吃一包。对了，辣椒你能吃吧？咱们山里人有啥不能吃的？我从货架取下一包火鸡面，泡好后将里面的酱料全部挤入，却没急着递给他。3分钟后，苏二麻子端起大老碗，夹起红彤彤的面条，二话不说塞进嘴里。这一口下去，他猛地咳嗽，抓起旁边的水壶就往嘴里灌。我连忙大喊：“那是开水，不能喝！”本就辣得够呛，又是一大口开水。苏二麻子彻底崩溃，发出一声惨叫：“不能吃辣就说，这不是浪费东西吗？快出去吃几口血！”苏二麻子冲出房间，趴在雪地里大口吞咽，给棒棒糖，特甜。缓了好一会儿，他将糖郑重地收进裤兜，支吾道：“糖给我妹吃，剩下的面我要吃完。”我叹了口气，夺过他手中的大老碗，又拿了几包红烧牛肉面递过去，说：“嘴都成什么样了？说是开水，你非要喝。问你能不能吃辣，你还逞强。”苏二麻子捧着面，眼中竟噙满泪水，哽咽道：“兄弟，谢了，算了，我跟你说实话，这几天你要小心，有人要害你。”闻言，我立刻警惕起来。原来苏二麻子今日路过苏德全家，撞见他鬼鬼祟祟，便偷偷尾随。无意中听到苏德全打算放火烧粮仓，并嫁祸给我。听罢前因后果，我沉思片刻后，笑着对二麻子道谢，随即装了一大包零食递给他，说：“麻子，这些带回去给你和你妹吃。”苏二麻子试探着问：“都是吃的？”我点了点头，猛然想起什么，拿起一包薯片拆开，取出干燥剂，在他面前晃了晃，说：“记住了，这种白色小包是生石灰，千万不能吃，拆开后直接扔掉。村里很多人不识字，万一误食就麻烦了。”苏二麻子嘴唇颤抖，重重点头说：“好，我知道了。”麻子虽虎，心眼却不坏。打发走他后，我决定必须制造不在场证明，并尽快让村民知晓粮仓无粮的真相。次日清晨，我提着大包小包回家，刚进门，老苏便笑吟吟迎上来说：“你娘好多了，还是泡面管用，她昨天吃了2桶呢。”我知道母亲是强撑，赤脚医生老赵治个头疼脑热还行，大病却无能为力，必须抓紧时间弄钱，带母亲去城里医院确诊，对症下药。我说：“泡面多着呢，不过爹娘也别光吃这个，粗粮还得吃。”说着，我将杯上的10几斤珍珠米和白面放下。在这个年代，即便棒子面也是稀罕物，何况大米白面。老苏瞪大双眼说：“怎么，你同学连这些都给了？”路上我早已想好说辞，我说：“爹，先不说这个，今天回来有件事想让您出面。”老苏疑惑说：“什么事非要我出面？”前几天有个闺女来店里拿东西，被我抓住了，人家长得挺俊，您能不能帮我去提个亲？老苏和母亲瞬间傻眼，随即大喜说：“答应，当然答应。不过这女子是谁家的？”村北张驼子家的。老苏再次愣住说：“你说什么？偏偏是张驼子家的？”我深知两家关系不睦，具体缘由却不清，但我让父母提亲另有深意，只是眼下还不能全盘托出，免得二老担忧。见父亲神色激动，我试探道：“爹，怎么了？行不通吗？”倒也不是行不通，关键是张驼子这边。他顿了顿，眼中闪过一丝愧疚，说：“
张驼子的闺女我也见过，是个好姑娘，孝顺。你若真能和她喜结连理，我做什么也值得。见我追问，老苏缓缓道来：这事还得从当年我们进山打猎说起。当时发现一只老虎，狡猾得很。听着打死他，可我退缩了，让他从眼皮底下逃走。后来那老虎闯进张驼子家，伤到了他老婆，两人因此反目成仇。原来如此，因父亲当年的退缩，才酿成后来的悲剧。我打算借此提亲，化解恩怨。前往张驼子家的路上，老苏竟比我还紧张。不多时，到了张驼子家门口，张婉如正扫地，见我们到来，明显一愣，说：生叔，您怎么来了？老苏笑呵呵往里走，说：你爹呢？最近还好吗？话音未落，屋内传来张驼子的怒吼：闺女，拦在门口，别让他们进！张婉如也急忙上前，不好意思地拦住我们。我绕过张婉如，径直往屋内走，笑道：张叔，我进来，不会也赶我走吧？走进屋内，张驼子没好气道：小子，和你爹来干什么？我家不欢迎你！我厚着脸皮将泡面、饼干摆上桌，凑到张驼子跟前，微笑道：张叔，老一辈的恩怨你们解决，别影响小辈。实不相瞒，今天我是让我爹来提亲的，若您同意，过几年我就娶您闺女。在此之前，我来照看家里，解决学费，等她毕业，若还看得上我这农民，我们就结婚生子，一起孝顺您二老；若看不上，就当没这回事。张驼子愣住了，门外的张婉如和老苏也惊呆了，沉默良久，终于开口：苏老年，你给老子滚进来！老苏提着东西进门，两个多年未遇的老友再见时，眼眶皆已湿润。张驼子下炕，吩咐张婉如：别愣着，去沏茶。张婉如脸上的愁容消散，她知道父亲这是同意了。其实考上师范时，她就打消了上学念头。家里穷，父亲有病，至于苏成说的供她上学，她只当是玩笑。老渊，亲事我同意，但你要答应我一件事。老苏悬着的心放下，拍胸脯应下。张驼子沉默许久，才语重心长道：老渊，他下山来了。老苏笑容瞬间消失，起身走到张驼子跟前说：既然来了，那咱们老哥俩豁出去了。张婉如好奇问：爹，什么下山了？当年我和你爹没打死的那只畜生下山了，我前些天就观察到了，没敢声张。听到这话，我猛然想起那晚护送张婉如回家的情景，说：等等，你们说的是不是脑袋上有个大伤痕？你小子怎么知道？我不敢隐瞒，将那晚撞见老虎的事说了出来。张驼子转头看向张婉如说：你怎么不说？张婉如泪眼汪汪说：爹，怕您担心。张驼子叹气，见事情说开，直言道：苏老年，别怪我狠心，若不解决这件事，就算闺女嫁过去也是祸害。当年是我造下的孽，这次交给我。我知道劝不住父亲，心里却已打定主意，这么刺激的事怎能少得了我？脑子一转，我笑道：那好吧，你们去就去，不过晚上我可不敢留你家。张驼子想了想，确实如此说：那你打算去哪？老苏道：去我小卖铺吧，在村子中间，山鬼不敢进村。张驼子点头说：也行。张婉如却不干了，父亲要去冒险，他以后怎么活？见闺女痛哭，张驼子挤出微笑说：听话，乖乖跟着苏成，他若敢欺负你，就找公社领导，让他吃花生米。打定主意，我拉着张婉如先走，张婉如却彻底服了。起初以为苏成人不错，现在看来简直是没心没肺。老苏也有些失落，人家闺女还知道流泪，自家这混小子拉着人家就跑，真是娶了媳妇忘了爹。张驼子擦掉眼角泪水，转身从柜中取出多年未动的猎枪，擦拭干净，既已答应，便不再推辞。另一边，我扛着哭哭啼啼的张婉如走出老远，才停下脚步，扭头道：咱能不能别哭了？我是保护你。你没心没肺，你还是人吗？爹和你爹去冒险，你也不知道劝劝。其实我早有办法，刚才若当面说要去，他们肯定不同意。现在我带你去小卖铺看店，我和咱爹去拿下这只山鬼，晚上回家，咱们就能吃老虎肉了。张婉如半张着嘴，一时无法消化，说：你真有办法对付山鬼？我自信满满说：你忘了吗？那晚山鬼见了我，屁颠屁颠就跑了。这说明什么？张婉如知我在吹牛，那晚若无手电筒，怕是早遭毒手。但看着我轻松的表情，她又隐隐觉得这男人真有办法。她低声说：好，信你一次。路上村民好奇询问，我笑道：准备和父亲张驼子一起去打老虎。乡亲们只当笑话，可当我扛着猎枪弓箭从小卖铺向后山赶去时，众人皆难以置信。不到半小时，我便追上刚到山林边的父亲和张驼子，两人见我前来，瞬间满脸黑线。老苏气得不行，说：你来干什么？我和你张叔的话全当耳旁风了。我不以为然说：爹，别说了，既已到此，今天肯定要和你们一起去打猎。老苏紧攥拳头，他深知打猎危险，
自己上了年纪无所谓，可儿子出事怎么给老婆交代？他越想越怕，正欲赶我回去，却被我打断说：“爹，别急赶我，我问你们打算用什么办法打老虎？”老苏一愣，理所当然道：“还能有什么办法？猎枪和弓箭。”我摇头，掏出随身携带的强光手电筒。老苏问：“这是什么？”我打开手电，虽是白天，光束照过，绿叶瞬间变成刺眼的白。老苏连忙捂眼，震惊道：“你小子，这东西该不会是……”想起我要保密，他连忙闭嘴。我点头说：“上次我和宛如撞见老虎，就是用这玩意儿吓退的。只要照在老虎眼睛上，它瞬间成睁眼瞎，我们就能随便开枪打死它。”见我自信满满，老苏忽然开口说：“听好了，想去可以，但必须跟在我们身后，不能乱跑。”张驼子忙转身说：“老虐，你疯了！真打算让你儿子跟着？”老苏叹气说：“孩子长大了，算是猎人后代，迟早要摸枪。”见父亲同意，我没了后顾之忧，对张驼子笑道：“张叔，赶紧走吧，若走不动，我来背你。”张驼子没好气骂道：“小子，说话注意点！谁说我走不动了？”来到山顶，张驼子已气喘吁吁，我掏出香烟递给他，笑道：“张叔，坐下歇会儿吧。”还休息什么？这地方可不能坐，谁知道山林里有没有山鬼？天色逐渐暗了下来，竟看到一个黑色身影，一闪即逝，眨眼无踪。我迅速抬起手电筒，朝黑影方向照去。张驼子皱眉，顺着光束看去，瞬时摸出猎枪，端在手中，时刻准备。与张驼子背靠背站立，观察另一方向，低声问：“怎么回事？”我认真道：“爹，张叔，刚才有个黑影从前面一闪而过，突然消失了。”张驼子低声道：“看来是他没错了。”我也紧张起来，我们在明，他在暗，立马有了个好主意。我说：“爹，张叔，咱们爬树。”老苏和张驼子愣住了。这小子故事听多了吧？村里老人说老虎不会上树，可事实证明老虎不仅会，而且手段高明。但形势紧迫，我顾不上解释，不断催促说：“爹，你到底信不信我？若信，就和张叔抓紧爬树，越高越好。”两老人对视一眼，最终决定先爬树看看。不到2分钟，我们便爬到了旁边的大树上，此时距地面10余米。我将猎枪挂在树杈，把手电筒递给坐在头顶树杈的老爹说：“爹，拿着手电筒替我照着下面。”老苏接过，担忧道：“你小子，这玩意儿我用不好，可别把我打死了。”我直言：“爹，放心，这东西压根打不死人。”老苏瞪大眼，没好气道：“那你在山下不是说能将人打死吗？”我咧嘴笑道：“骗你的，收拾我等以后再说。眼下问你，确定老虎会追过来吧？”话未说完，我再次看到那道黑色身影，如闪电般窜过丛林。这次看清了，的确是那只老虎。来了，果然来了！张叔，提高警惕。张驼子紧了紧猎枪，我把老爹的枪也拿在手里。约莫5分钟后，前方20米外，黑色身影逐渐逼近。强光手电照射下，终于看到了这只大家伙。老虎眼中冒着绿光，直勾勾盯着树上的3人。张驼子咬紧牙关，端枪瞄准。我也端着一把猎枪，等他再靠近点才开枪。眼瞅着老虎距离大树不到5米时，我无意扫了眼老虎身后，不禁心头一颤。不对，后面还有一个黑影。我刚想开口提醒，张驼子手都走火了，惊得老虎怒吼一声，瞬间攀上树干，直逼我们而来。该死！我举枪便射，子弹正中老虎，可能他已经咆哮着向上攀爬，利爪离我的脚面只剩半米。老苏和张驼子已经闭上了眼。就在这一瞬，脑海炸响，新手礼包道杖，复合弓穿甲剑。下一秒，我手中破烂的竹弓竟凭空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把漆黑冰冷的复合弓。给我下去！我怒吼拉弦，弓如满月，嗖，箭势如流星般射出，直接将老虎钉在后方的树干上，扑通，举步到底。世界安静了。老苏和张驼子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，说：“你手里拿的啥？”我没理会，手电光束扫向丛林深处。那一瞬间，我们3个人都呆住了。30米外，一只更大的母虎正冷冷地盯着我们。老苏瘫软在树杈上，声音都在抖，说：“完了，怎么还有一只？”爹，别慌。我却笑了。话音刚落，那母虎已悄无声息地退入黑暗，消失不见。2个老人坚持要观察1小时，说太险了。我无奈，只好靠在树杈上等待。这时，张驼子才注意到我手中的弓，说：“哇，你这弓咋跟刚才不一样了？借书看看。”我拗不过，只得递过去。张驼子接过来一拉，顿时震惊，说：“乖乖，这弓看着吓人，拉起来怎么一点力气不费？”老苏也抢过来试了试，满脸狐疑，说：“不对啊，橙子，你上山时背的不是这把竹弓吗？怎么变戏法似的变了？”我连忙打岔说：“爹，你看花眼了吧？天黑看不清，别管弓了，赶紧下山。今晚咱们吃虎肉。”说完，我立即爬下树，将地上的死虎翻过身。这么大的家伙，
咱俩抬不动，得找板车。爹，张叔，你们在这守着，我去村里叫人来搬，顺便带宛如过来，认认战利品。你又要去凑热闹？苏德全的老小子正盯着你呢，别惹麻烦。我笑了笑，转身朝村口走去。与此同时，村口粮仓旁，苏猛提着个塑料桶，鬼鬼祟祟地摸到粮仓后墙。他掏出钥匙，手心里全是冷汗。刚要开门，苏猛，大半夜的提着个油瓶子干啥？苏猛手一抖，桶里的火油泼了一地，刺鼻的气味瞬间弥漫开来。苏二麻子打着手电筒从阴影里晃悠出来。哟，火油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咱村粮仓可是大家的命根子，你这是要干嘛？苏猛心跳如雷，强装镇定说：“二叔，小声点，我是来检查安全的。”苏二麻子故意提高嗓门说：“你想烧粮仓？”苏猛咬牙，从兜里掏出一张崭新的大团结，在苏二麻子眼前晃了晃。10块钱，在这个月工分换不到几毛钱的时代，这是一笔巨款。二叔，只要你帮我这把火，这钱归你，以后村里副主任的位置也有你一份。粮仓早空了，烧了正好死无对证，还能栽赃给我那小子。苏二麻子眼中闪过一丝贪婪，但随即又恢复了清明。他假意答应，伸手去借钱说：“好啊！”就在苏猛放松警惕的瞬间，苏二麻子脸色骤变，啪！一记响亮的耳光狠狠抽在苏猛脸上，打得他眼冒金星。苏二麻子翻脸比翻书还快，一把揪住苏猛衣领：“来人啊，抓贼啊！苏猛要烧粮仓了，大伙儿快出来啊！”四周房门吱呀作响，手电筒的光束纷纷汇聚而来，人群哗然，议论声四起。苏猛立刻反咬一口说：“是苏二麻子要放火，要烧了咱们的救命粮，好让大家都去苏城的小卖铺买东西。”苏二麻子气得青筋暴起，正要动手，却被赶来的老族长苏青山喝止说：“都住手！”苏青山面色阴沉说：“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。苏猛，你说粮仓里有粮食，那就打开门让大家看看。要是真有粮食，我亲自去公社把二麻子捆了送官；要是没有，苏德全这个村长也别干了。”人群中有人喊道：“去叫村长！”苏猛站在原地，心如死灰。粮仓里连粒米都没有，他知道一旦粮仓门打开，苏德全这些年贪污倒卖公粮的事就全曝光了。远处山路上，我和父亲抬着虎腿，看着粮仓方向的人影残动。爹，那边好像出事了。苏德全爷3行动了，不过被人撞破了。撞破谁这么大胆？我笑道说：“除了二叔，还能有谁？走吧，咱们先把老虎弄回去。今晚吃虎肉，明天看他们怎么收场。”老苏叹了口气说：“苏德全这也是自作孽，好好一个村长不做，非要贪那点粮食，这下好了，要把自己搭进去了。”我拍了拍父亲的肩膀，嘴上虽说着不去凑热闹，我心里却跟明镜似的。苏德全爷3这次放火烧粮仓未遂，肯定会将脏水往自己头上泼。苏二麻子之所以敢动手抓人，10有8九是念着自己家小卖铺接济他的情分。自己要是躲在后面看戏，那还是个人吗？打定主意，借了辆板车，将那只1000斤重的老虎绑好固定。我把缰绳交给父亲和张驼子，自己则撒开腿，急匆匆朝村口粮仓方向奔去。赶到粮仓前时，场面已经剑拔弩张。苏德全带着二儿子苏武刚到，就见大儿子苏猛被村民围在粮仓门口，心里一惊，脸上却强装镇定说：“干什么？上面领导没发话，谁敢动粮仓的门锁？这是要犯法的。”苏猛眼眶一红，委屈的泪水夺眶而出。爹，苏二麻子污蔑，说你把咱村粮仓的粮食都搬空了。苏德全闻言，后槽牙咬得咯咯作响。他知道此刻绝不能松，一旦在村民逼迫下打开粮仓，里面空空如也的秘密就彻底曝光了。到时候别说村长，恐怕连缝纫机都得拆穿。想到这，苏德全青筋暴起，揪住苏二麻子的衣领说：“他打了我儿子，这就是村规。”周围村民噤若寒蝉，没人敢吱声。就在苏二麻子要被拖进小黑屋时，一只手稳稳按住了苏德全的肩膀。“村长，村规大还是国法大？您这一手私下执法，要是让公社领导看见了，这一言堂的帽子您戴得稳吗？”苏德全瞳孔地震，手猛地一抖。现在是新社会，人人平等，想评理要当着全村老少爷们的面把账算清楚，否则今晚我就去公社找领导，好好汇报一下这粮仓的情况。听到粮仓2字，苏德全脸色瞬间煞白，僵在原地。他听懂了我的潜台词：粮仓一旦打开，空空如也的真相曝光，那就不只是撤职的问题，而是渎职罪，甚至更严重的责任。电光火石间，这位老江湖做出了最利己的选择。他冷哼一声，猛地一把将苏二麻子推倒在地，说：“算你走运。”我上前扶起苏二麻子，说：“麻子叔，别怕，
有我在。苏二麻子紧紧抓着我的胳膊。承载，他们是要把你往死里整了。刚才苏猛提着油桶想点燃粮仓，就是想制造火灾，然后把屎盆子扣你头上。他喘着粗气，指着苏猛说：“他都计划好了，等公社来人，就说是你为了抢小卖铺的生意，故意纵火。”我面色平静，转向苏德全说：“村长，您是不是该给大伙儿一个解释？”苏德全心跳如鼓，但表面上依旧端着村长的架子说：“二麻子的一面之词能信吗？我儿子还没说话呢。”苏猛立刻抹着眼泪，将小卖部卖火油的事情说了一遍。我嘴角勾起一抹狡黠的笑，说：“我家小卖铺所有进货出货都有记录，上次从供销社进了1大桶火油，拆封后只卖出去过1次，买家就是你兄弟。”苏武说到这里，我转身面向村民，语重心长道说：“看来这事儿在这儿扯不清了，不如我们现在就去公社，请领导来断个案，顺便查查那桶火油的下落。”苏德全急得额头冒汗说：“胡闹！这点小事还要惊动公社？我这个村长是摆设吗？”我淡淡道说：“我只是替我和麻子叔讨个公道。”正僵持间，都住手！有什么事不能坐下来讲道理，吵吵闹闹成何体统？原来老苏和张驼子刚把老虎安顿好，心里就七上八下。他知道苏德全在公社有人脉，手段又狠，生怕儿子年轻气盛，吃不了兜着走。他火急火燎赶来，本想替儿子赔个不是，大事化小。可刚到粮仓前，就见儿子正和村长针锋相对，老苏顿时急得满头大汗。苏德全正愁眉台阶下，见老苏来了，立刻像抓住了把柄，调转枪头说：“苏老年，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儿子，眼里还有没有组织？还有没有村规？”这一顶顶大帽子扣下来，周围的村民开始窃窃私语，眼神变得复杂。面对着连珠炮似的质问，老苏脸涨得通红，半天憋不出一句话。我笑着上前，稳稳挡在父亲身前说：“爹，你先回去把肉炖上，火候到了才香。这点小事我能处理好。”苏蒙眼珠子一转：“这肉哪来的？是不是高价倒卖的来的黑心钱？自己吃的满嘴流油，却指使二麻子烧粮仓，这心肠得多黑呀！”这话一出，不少村民的眼神从疑惑变成了愤怒。我上下打量了苏猛一眼，声音清朗传遍全场，说：“苏猛，你少在这混淆视听，实话告诉大伙儿，就在刚才，我和我爹张叔在后山联手打死了一只祸害村里多年的猛虎。我们冒着生命危险换来的劳动所得，按照公社奖励条例，除害功臣不仅有权享用，大队还得表彰。怎么，苏猛，你眼红了？是说你根本不想让我们把这只老虎抬回来，好掩盖你放火的罪行？”此言一出，全场哗然。老渊，你儿子没吹牛吧？那只大山猫真被打死了。老苏见瞒不住，只好憨厚的点头说：“运气好，撞见了，侥幸打死了。”苏二麻子眼睛一亮：“大兄弟，能不能赏颗虎牙？”我豪爽一笑说：“等会儿事情处理完，你跟我去，不仅给你虎牙，还送你几斤虎肉尝尝鲜。”苏二麻子乐得合不拢嘴。我转头看向苏德全：“村长，最简单的办法就是打开粮仓门，如果里面有粮食，我就认下指使麻子树烧粮仓的罪名，任凭您处置。但如果里面没粮食，那您就得给全村老少爷们一个交代。现在距离秋收还有好久，大家都指着这点救命粮活命呢。”苏德全额头上冷汗涔涔，他知道今晚这关是过不去了，粮仓空虚的事实已经捂不住，与其被动揭穿，不如主动承认，或许还能争取一点主动权。深吸一口气，苏德全沉声道说：“乡亲们，事已至此，我也不瞒大家了，粮仓里的粮食确实没了。”苏青山等人瞪大了眼睛，不敢置信地看着苏德全，一字一顿地问说：“村长，到底怎么回事？”苏德全见村民没有立刻暴动，稍微松了口气：“放火的事先不提了，现在关键是粮仓空了，大家放心，3天之内我一定想办法让公社把粮食送过来。”3天，你能保证？苏德全信誓旦旦说：“3天内要是没粮食，你们直接去公社告我贪污，让领导处决我。”我在一旁听得真切，心中冷笑，这老狐狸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，想用3天空头支票稳住局面，好争取时间销毁证据或找替罪羊。但我深知此刻若逼得太紧，万一他狗急跳墙，对父亲和村民不利。既然他想演，那我就陪他演到底。我心中疑惑，但表面不动声色说：“那我们就信您这一回，3天后若是粮食入仓，咱们皆大欢喜；若是没有，到时候我们全村老少爷们一起去找领导讨个说法。乡亲们，大家都听好了，3天时间，这是最后的底线。3天后要是看不到粮食，咱们可都得饿肚子。到时候别怪咱们不讲情面。”程仔说的对，这笔账全村人都记在心里，谁也别想糊弄过去。有人小声嘀咕说：“那放火的事就算了。”苏青山冷哼一声说：“粮仓都空了，
火是谁放的？心里还没数吗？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，等新账旧账一起算。这番话让苏德全脸色铁青，却只能忍气吞声。人群散去，老苏递烟示好，却被苏德全冷冷甩开，带着2个儿子狼狈离去。刚走没多远，苏德全眼中闪过一丝狠戾，压低声音说：“这事你们别管，明天我去趟公社，哼，他们要想摘干净，就得帮我填这个窟窿，否则大家一起完蛋。”我带着父亲苏二麻子提着小卖铺置办的烟酒零食，兴冲冲地往家走。刚进院门，张婉如就迎了上来，眼眶微红，急切地问说：“怎么样，没受伤吧？”我挺起胸膛，故意做出一副轻松的样子，笑道说：“你看我们这架势，像是有事的人吗？喏，战利品都在后院呢。”张婉如惊喜交加，声音都在颤抖说：“真的打到了？”我笑着说：“当然，不然我们哪能这么安稳地回来？”张婉如脸颊绯红，嘴角却忍不住上扬。身后的苏二麻子提着东西，忍不住打趣道说：“我说大兄弟，你们俩这眉来眼去的，什么时候办喜事啊？我看早就是一家人了吧？”几人说说笑笑，气氛融洽。刚到门口，远处传来一个爽朗的声音说：“老女儿，这是办喜事呢，这么热闹。”众人回头，只见老赵手里提着一只肥硕的野鸡，乐呵呵地迎上来。老苏好奇道说：“老赵，这大晚上的哪来的野鸡？”老赵晃了晃野鸡，大方地说：“早上运气好，套子套住的，一个人吃不完，想着给大家添个菜，正好过来凑凑热闹。”我爽快答应。老赵虽是赤脚医生，医术不算顶尖，但在村里人缘极好，给母亲看病也从未收过诊费。老赵连忙摆手说：“对了，婶子的病最近好些没？”提到妻子的病，老苏脸上的笑容消失了，叹了口气说：“吃了你的中药，好点了，但没断根。我早就说过，大妹子这病得去城里大医院仔细检查。我这水平治个头疼脑热还行，这种大病真拿捏不准。不过今晚过去，我可以再给他把把脉。”赵叔，我们也想去大医院，可没钱呢。小卖铺刚起步，利润薄，去趟城里动辄1800块，我们哪拿得出？老赵也跟着叹气说：“是啊，这年头看病太难了。”不多时，几人到了家，一进门，浓郁的肉香扑鼻而来。就在这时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系统提示可回收至系统商城，永久保鲜，支持出售。我心中一喜，正好解决了自己的难题。凌晨时分，酒足饭饱的老赵等人陆续告辞回家。张驼子和张婉如临走时，老苏特意割了一大块肉让他们带上，待家里只剩下3口人。我提起母亲的病说，等忙完这几天，我就筹钱带娘去城里，我保证这钱来得干干净净。老苏笑骂着扬起手：“行了，钱的事先不说，我倒要问问，你真打算供婉如上学？”爹，婉如考上了师范大专，将来是要当人民教师的。我要是现在跟她结婚，岂不是耽误她一辈子？她家条件不好，我不帮谁帮？橙子，娘不是不通情理，可你要是让她去上学，几年下来，人家成了大学生，你还是个农民，到时候……娘，您放心。总之，我相信我的眼光。再说了，过几年政策好了，赚钱的机会多的是，我绝不会让咱家一直穷下去。老苏盯着儿子看了半晌，忽然哈哈大笑说：“好小子，有我当年的风度。行，这师弟支持你，男子汉大丈夫就得有这份担当。你们爷俩啊，就知道逞强，我还想抱孙子呢，这下看来是没指望了。”见父母不再反对，我便带着那几样珍贵的特殊材料，匆匆赶回小卖铺。关好店门，我将物品放在桌上，心中默念：系统启动回收程序。光芒一闪，桌上的物品瞬间消失。我意识进入系统空间，只见商城货架上多了2样商品，价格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攀升。看来这东西在系统里很抢手啊！先不急着卖，等价格再涨涨。退出系统，我煮了桶泡面，刚吃2口，忽然想起自家的大黄狗不见了，正担心着，门外传来了熟悉的犬吠声。我笑着开门，将满身泥土的大黄迎进来。为了几根火腿肠，一人一狗围着火炉，度过了一个温暖的夜晚。时光飞逝，转眼3天过去。这天清晨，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将我从梦中惊醒。常仔，快出来，出大事了！门外传来苏二麻子焦急的喊声。我拉开门，只见他满脸通红，一把抓住我的手腕，声音都在抖：“公社送粮食来了，真的送来了！东风大卡车都开到粮仓门口了。”什么？我心头一跳，眉头瞬间缩紧。千真万确，还跟着公社的干部呢，全村人都围过去了。我心中疑云大起，这老狐狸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走，去看看。我眼神一凛，决定先去探探虚实。说，来到粮仓附近，只见人山人海，水泄不通。一辆满载粮食的东风大卡车停在中央，金灿灿的稻谷在阳光下刺得人眼疼。乡亲们，我苏德全说话算话，我说3天内送来粮食，今天就送到了。村民们看着那救命粮，顿时欢呼雀跃，有人甚至激动地抹起了眼泪。
苏青山笑着上前说：“村长，既然粮食到了，那就赶紧分了吧，大伙儿都等着下锅呢。”听到分粮二字，苏德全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，眼神闪过一丝慌乱。他强压下心头的惊慌说：“急什么？粮食刚运到，还得跟公社交接手续，怎么能说分就分？起码得等2天。”我敏锐地捕捉到了苏德全表情的变化，心中疑云更重。若是真粮，何必怕分？村长，村里什么情况您不清楚吗？要是再等2天，万一出了点事，这责任您担得起吗？这话瞬间戳中了村民们的痛处，人群顿时骚动起来。几个上了年纪的大婶扯着嗓子喊道：“对呀，我们要吃饭，现在就分！谁敢拦着，就是不让我们活！分粮，分粮！”苏德全急得满头大汗，偷偷看向身旁的小干部小齐。小齐面露难色，低声嘀咕了几句，竟转身上了驾驶室，摆出一副事不关己的态度。苏德全咬咬牙，硬着头皮喊道：“说，乡亲们，我苏德全绝不食言，但规矩就是规矩，必须等2天。谁要是敢现在闹事，分粮的时候就没他的份。”苏二麻子第一个跳出来说：“凭什么等2天？天明都说了，再等就要饿死人了。”其实苏德全心里苦不堪言，这粮食根本不是公社调拨的，而是他找人借的高利贷。黑鬼是这一带的土匪头子，手下7、80号人，连公社都拿他没办法。苏德全为了填补亏空，硬着头皮去找黑鬼借了4000斤粮食，约定3天后黑鬼带人来拉走，利息是每天1头牛。如果现在分了粮，3天后自己麻烦了。想到这，苏德全恶狠狠地瞪着村民说：“一群白眼狼，老子给你们弄来粮食，你们连2天都等不了。谁再敢嚷嚷分粮，就别想分到1粒米。”见状，我明白这粮食绝对有问题。村长，既然迟早要分，不如今天趁大家都在，直接分了。您总不能把大家吃饱饭的希望给掐灭吧？眼看村民就要一拥而上，卡车上的小干部小齐终于坐不住了，他跳下车，拔出腰间的大黑心手枪，朝天开了一枪，砰！枪声震慑全场，喧闹的人群瞬间安静下来。小齐板着脸，厉声喝道：“说，都给我住手！谁敢抢粮？这是公家的财产，还没入库登记，账目对不上，谁负责？”村民们被枪吓住了，面面相觑，不敢再动。苏德全如获至宝，感激地看向小齐：“听见没有？领导都发话了，谁敢再闹，就是跟公社作对。”我却毫不畏惧，上前一步问道：“说，领导，您可能不了解情况，我们村家断粮，再不吃饭就要出人命了。您说还要入库汇报，那请问到底什么时候能分？给个准信。”再等3天，等手续办完，粮食自然是你们的。橙子，既然领导保证了，咱们就再信一次，3天就3天。村民们虽不情愿，但也只能无奈散去。苏德全长舒一口气，悬着的心总算落地，但他看向我的眼神却充满了怨毒。“小子，你给我等着，这笔账我记下了。”我毫不在意，转身悠哉悠哉地回了小卖铺。中午时分，我正准备吃泡面，苏二麻子却带着龙家3兄弟龙生、龙海、龙山登门了。龙家兄弟是附近有名的神枪手，常年住在深山，极少下山。苏二麻子大笑着进门说：“程仔，给你带生意来了，是不是该请我吃桶泡面？”龙生打量着货架上的商品，笑道说：“橙子，你这小卖铺货挺全啊，都是吃的。”我心中一动，龙家兄弟可是打猎的好手，若能与他们结交，日后进深山就多了一份保障。我热情地拿出几桶泡面说：“赵叔带来的客人哪有怠慢的道理？今天请各位叔叔吃好的。”很快，泡面的香气弥漫开来。龙海闻着香味，啧啧称奇说：“这味道真香，这1桶的不少钱吧？”“那当然，这1桶4、5块钱呢，够你们半年花销了。”龙海瞪大了眼说：“这么贵，橙子，你这也太破费了。”我大方的摆摆手说：“都是一个大队的，谈钱伤感情，管够。”正吃着，苏海源也闻香而来，厚着脸皮蹭了一碗。席间，龙生忽然压低声音道：“说，橙子，我觉得这次村长的粮食来路不正。”我放下叉子说：“哦。”龙叔何出此言？龙生警惕地看了看门外，低声道：“说，昨天我们在山上打猎，看见苏武牵着1头牛往黑鬼寨的方向去了。”闻言，我心中豁然开朗，难怪苏德全能短时间内凑齐这么多粮食，原来是找黑鬼借的高利贷，而3天后不分粮，是因为黑鬼要在那天带人来把粮食抢回去，顺便再牵走几头牛。好一招借刀杀人，既填了粮仓的窟窿，又让黑鬼白赚几头牛，还能把自己摘干净。我眼中闪过一丝寒光，说：“龙叔，多谢提醒，看来咱们得给苏村长帮帮忙了。”打定主意，我立刻行动。一番密谋后，我拿出警校物资，再给龙家兄弟说：“这些你们带上山，看能不能跟其他猎户换点山货。另外，这几桶泡面也带上，算是定金。”龙家兄弟爽快答应，带着物资上山而去。刚送走他们，公社干部小齐竟晃悠进了小卖铺，说：“哟，苏老板，生意不错啊，给我弄点野鸡、野兔什么的。
县里领导正需要呢。我心中一动，这可是条财路。我笑眯眯地递上一支烟，说：“领导放心，山货我有渠道。不过我有个小问题想请教，这批粮食真是供销社调拨的？”小七吐了个烟圈，含糊道说：“除了供销社，还能哪儿来的？你也别多问，有些事知道多了没好处。”我心中冷笑，果然是一丘之貉。送走小七后，我立刻开始布局。另一边，苏德全越想越不踏实，冷汗浸透了衣衫。他决定孤注一掷，双管齐下，一方面派侄子苏猛去供销社找王天霸，企图连夜转移粮食；另一方面，让儿子苏武上山通知黑三爷，请求提前下山收账。谁知苏猛刚出门没多远，竟突然捂着肚子痛哭呻吟。苏德全见状大惊失色，只能咬牙亲自去找王天霸，同时疯狂催促苏武赶紧上山搬救兵。然而纸包不住火，村里很快流言四起，像长了翅膀一样传遍了每个角落。苏德全的粮食是借黑三爷的高利贷，3天后黑帮要来抢粮，还要牵走咱们的牛。愤怒的火种瞬间点燃了全村。到了傍晚，门外传来老赵急促的低语说：“快起来，出大事了！苏德全召集了一帮人，手里都拿着家伙。”我脸色一变，说：“他想干嘛？抢村？”老赵急得直跺脚，说：“不知道，我在山上采药看见的。你快去武装起来，我去通知族长。”看着老赵远去的背影，我眼神变得凌厉。我换好衣服，跟母亲交代一声，抄起猎枪就冲出了门。刚跑到半路，正遇着张婉如出门倒水，我扔下一句话，头也不回地朝粮仓狂奔，说：“快回去告诉张叔，苏德全带人冲村了，目标是粮仓。”张婉如不敢耽搁，转身跑回家报信。张驼子脸色骤变，说：“糟了，是黑鬼的人！婉如，快去叫二麻子，让他找苏老强想办法，我去粮仓帮橙子。”此时夜色已深，粮仓前空无一人。我没有走正门，而是绕到后墙，从一个破窗钻了进去。借着月光，只见一袋袋粮食堆得像小山一样。我心中默念：系统回收，系统提示，4000斤粮食，当前估价每斤0.3元。光芒闪过，堆积如山的粮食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全部进入了系统空间。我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说：“苏德全，没了粮食，我看你拿什么闹？”刚爬出窗户，远处便传来嘈杂的脚步声和叫喊声。张驼子躲在暗处，心中疑惑，正欲上前阻拦，村口已传来震天的喧哗声。我回到小卖部点亮油灯，假装刚得知消息。苏二麻子气喘吁吁地跑来说：“正在，不好了，苏德全带着一帮人回来抢粮了。”我装作大怒说：“走，跟他们评理去。”两人赶到村口操场，只见那里早已人山人海。苏德全站在一辆卡车旁，身边跟着一个满脸横肉的中年男人，身后是10个手持棍棒的壮汉。苏德全扯着嗓子喊道：“说，乡亲们，这位是乡里供销社的王哥，专门来帮咱们打老虎的。打虎英雄要吃饭，征用点粮食不过分吧？”人群中有人骂道：“说，早上刚运来的粮食，晚上就要拉走，真当我们是傻子？”对面那帮人被村民的气势镇住了，有些退缩。带头的王天霸恼羞成怒，拔出手枪朝天开了一枪，砰！枪声让现场瞬间安静下来。王天霸厉声喝道：“说，都给我闭嘴！”此时老族长苏青山匆匆赶来。苏德全到底想干什么？苏德全假惺惺地凑上前说：“族长，这是乡里派来打虎的英雄，借点粮食吃，应该的吧？都是为了集体安全嘛。”苏青山冷哼一声，目光如炬说：“粮食是村里的救命粮，你说借就借。王同志，你是供销社的干部，有介绍信或证明文件吗？”王天霸傲然扬起下巴，一脸无赖相说：“老子还需要证明？我爸就是县供销社粮食副主任王天霸的名字，去乡里打听打听，谁不认识？”苏青山不为所动，正气凛然说：“就算你是真的，哪有早上运粮晚上拉走的道理？当我们是3岁小孩，没有手续，1粒粮食也别想动。”村民们再次群情激愤，纷纷捡起石头往那边扔。王天霸正要再次开枪示警，突然一道黑影带着破空之声嗖地飞来，精准地插在他身前的地面上，入土3分，剑尾还在剧烈颤动，是一支黑羽箭。年轻人，你的枪快，但你能保证开枪后有命走出这个村吗？众人循声望去，只见张驼子背着剑篓，手持强弓，单腿微曲，冷冷地盯着王天霸。他忍着腿痛，连夜赶到，那股独人独有的气势竟丝毫不输持枪者。王天霸被吓得手一抖，枪哐当一声掉在地上，说：“别放箭，我投降，我只是来讨债的。”就在这时，远处山林中突然传来一声沉闷的异响，紧接着是几声杂乱的回响。张驼子脸色骤变，侧耳倾听，说：“不对劲，这不是猎枪打猎的声音，而且距离很近。大家别慌，所有青壮年带上防身工具，立刻进祠堂集结，老人小孩锁好门窗。”我和苏二麻子飞奔回家，母亲见我们神色慌张，刚要开口，我已抓起墙上的老式猎枪，说：“娘，锁好门。”此时老苏正搀扶着受伤的龙山从山路撤回。原来老苏本想让龙家兄弟回村避一避，谁知在半山腰撞见了黑三爷的人马，
双方发生短暂对峙。龙家兄弟利用地形优势，成功将敌人引向歧路。龙山喘着粗气说：“生哥，他们是冲着村里来的。”另外一边，我和二麻子顺着风向摸上山，风中有股淡淡的腥臊味。我低声道说：“虎形成风，看来山里的大虫也被惊动了。这下热闹了，人虎混战，咱们正好渔翁得利。”我们前夫前行，不久便听到前方有人声。待那3个匪徒走近，我猛地跃出，一脚精准地踢中一人手腕，同时配合二麻子的朴刀背击，迅速将2人制服在地。处理完这几个喽啰，我们继续深入，很快在一处隐蔽的山坳里找到了龙浩和龙海。浩叔，海叔，黑三爷的大部队正在往下冲，咱们人少，硬拼不行。龙浩指了指另一侧的小路说：“他们不敢走大路，肯定会走这条隐蔽的山道。二麻子已经在那边埋伏了。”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一声低沉的虎啸，震得树叶簌簌落下。我皱眉说：“是那母老虎，它怎么这时候来了？”龙浩嗅了嗅风向说：“他是冲着村里来的，估计是虎仔饿了，想进村找吃的。上次苏德全家的猪遭了殃，这次他怕是故技重施。”我灵机一动，眼中闪过一丝狡黠，说：“好说，咱们把这老虎引到村口去，怎么样？让黑三爷和老虎亲密接触一下。”龙浩和龙海对视一眼，心领神会，3人立刻行动，利用火光和声响，巧妙地将母老虎的注意力引向了村口的土匪人马。村口路口处，老苏独自一人手持朴刀，对面是黑三爷的20-30名先锋。黑三爷拨开人群，阴恻恻地笑道说：“苏老枪，多年不见，别来无恙啊！”老苏淡淡回应：“托你的福，还没死，倒是你哥前年死山里了吧？听说作恶太多，遭了报应。”少提那晦气事！今天我只要苏武，其他人滚开！老苏吐出一口烟圈说：“想进村可以，把人留下，枪放下，这可是法治社会，容不得你们撒野。”黑三爷身后的黑熊端起土枪就要射击，却被黑三爷拦住。他深知老苏的厉害，说：“苏老枪，你别逼人太甚，我知道你还有同伙埋伏。”话音刚落，老苏动了，身影如鬼魅般闪过，一记精准的扫堂腿加擒拿，瞬间将黑熊制服在地，使其动弹不得。老苏冷冷盯着黑三爷，气势如山，说：“你哥比你聪明，知道什么人能惹，什么人不能惹。”黑三爷被老苏的气势震慑，一时不敢下令进攻。村口僵持之际，我3人已经悄然来到后方。正当我们准备继续行动时，远处传来一声震天虎啸，黑三爷大惊失色，转头一看，居然是大虫。老苏趁机扫堂腿放刀数人，我3人也从暗处冲出，配合赶来的村民，将剩余的匪徒全部制服。我竖起大拇指说：“爹，您真厉害！”战斗结束后，苏家村灯火通明。老苏坐在村口的大石头上，抽着旱烟，神色疲惫，却透着一股威严。我们回到家，母亲早已准备好热腾腾的面条。橙子，累坏了吧？快吃点。我大口吃着面条，心中暖流涌动，说：“娘，没事，一点都不累。”听着外面的欢声笑语，悬着的心终于放下，说：“刚才真吓死人，要不是龙生叔拦着，那帮土匪真敢冲进来。”母亲温和一笑，说：“没事啦，都过去了，明天送公安。我也好久没去乡里，正好逛逛。”这一夜，苏家村无人入眠。躺在床上的我心中疑窦丛生，前世从未听说老爹有这本事，看来得找个机会好好查查爸妈的底细了。次日清晨，天色微亮，村干部们已齐聚我家。我打着哈欠出门，见众人衣冠整齐，不由一愣，说：“组长，这么早？”组长毫不掩饰显摆的心思，说：“哦，是去领奖啊，大家高兴吗？顺便去乡里会会老朋友。”我笑了笑，拉着父母跟在车后步行。到了镇上后，围观群众惊呼连连，我置之不理，目光投向了街边的供销社。直到一位老者步入办公室，他瞬间挺直腰杆，敬礼动作标准利落，说：“首长好。”那股军人的凌厉气质与平日里的慵懒判若两人，我内心一震。老爹当过兵，难怪身手如此不凡。老者上下打量老苏，欣慰笑道，说：“多年不见，风采依旧，没丢咱们尖刀般的脸。”老苏回答说是。众人这才恍然，原来苏龙生背景深厚。苏龙生留下叙旧，母亲已被送往卫生院检查。我则拉着麻子逛起了供销社，店内货物寥寥，售货员态度冷淡，说：“看标价，不买别动。”我并不在意，目光扫过瓷器、粮油，唯独不见糖的踪影。大姐，没糖卖。售货员撇撇嘴说：“糖是紧俏货，城里都难抢，何况乡下。”我心中暗喜，糖的生意大有可为。脑海中浮现出张婉如幽怨的眼神，我想给她买点礼物。我问二麻子说：“二麻子，这镇上哪有卖好布的？”他指了指街角一处不起眼的巷弄，说：“有家私人小布庄，老板是个外地来的怪人，铺子小得可怜，经常没人看店，但布料倒是出奇的好。”来到那间小屋前，几匹布料随意铺陈，屋内传出清脆的女声。未见其人，先闻其声，说：“客人好，要买布吗？抱歉，我眼睛不便，无法起身迎客。”我一愣，盲人开店，这胆子也太大了。
好在街坊邻居似乎都在默默守护，并无宵小之辈。我们进去看看。屋内虽小，布料色泽却异常鲜艳。姑娘坐在暗处说：“哥哥进货去了，我代为照看。”麻子调皮地挥手试探，确认姑娘确实失明后，才收回手。姑娘不怎么卖，我上手触摸，质感上乘。若放在供销社，至少1块5一米。姑娘报价说白布1块，有色的1块3。我问若是大量批发能否优惠？这我做不了主，得等我哥回来。她紧张地起身，不慎将1块小布掉落。我俯身拾起，指尖传来的触感令我浑身一震。这是锦，西南之地唯有蜀锦有此质感。这块方巾不过20厘米见方，绣着一对鸳鸯，栩栩如生，显然是手工制造。姑娘，你的蜀锦掉了。姑娘解释道说：“谢谢，这不是什么蜀锦，是我以前眼睛好时绣的。”我问村里这样的手工多吗？村里妇女都会绣，但没人叫它蜀锦。若您想收，我可以带您去村里，大娘们的手艺比我好多了。我正欲答应，门外传来洪亮嗓音说：“晴晴，我回来了，听说有客人。”一名壮汉大步流星走入，我暗自评价好壮的小伙子。壮汉恩哥直觉告诉他，这是个聪明人，急切问道说：“客人买布？”我单刀直入说：“你的布和供销社不同，是村里自制的吧？”恩哥警惕地看了一眼妹妹，得到示意后坦诚道说：“对，我们是木棉村世代织布。”我心中暗笑，这人是商场菜鸟，竟初次见面就透底。兄弟，第一次做生意。恩哥脸色一变，自知失言说：“算了，这生意做不成了。”此时盲女恩雅起身道说：“哥，这位客人是好人，他想批发。”恩哥不解，眼中闪过一丝失落，说：“你既知道货源，又嫌布不好，为何还要跟我谈？直接去村里压价收布就完了。”我并未解释，而是指着墙上的布说：“手工布粗糙不齐，这是劣势。但我看中的是手上这种绣品。”客人想要我们村的刺绣。我眼中金光一闪，说：“不错，若能收到这种品质的绣品，加上普通布料，我有信心做大。”恩雅激动地说：“那就让哥哥回去跟村长商量，并把样品送给我。”恩哥震惊，妹妹竟将最真实的作品送人。我双手郑重接过，说：“我需要带回去评估市场，多谢信任。”回到卫生院，苏母已检查完毕。苏龙生很是坚持，医生说血压低，最好去大城市复查。母亲瞪了我一眼，径直前行说：“不去，我没事。”我无奈摊手。回程路上，醉酒的族长在牛车上吹嘘说：“我就说苏家村能行，现在奖状拿了，看乡公社那帮人还敢不敢瞧不起我们。”村民各怀收获，麻子买了几个面饼孝敬老娘。苏海源穿着新买的解放鞋炫耀，麻子插嘴说：“咱承载不用买，人家姑娘白送了1块绣布。”众妇女围拢过来，见那鸳鸯手帕精美绝伦，顿时炸开了锅，说：“这肯定是定情信物，苏城要有喜事了，双喜临门啊！龙生得请客。”老苏闻言大惊：“混账，赶紧还回去！”我辩解道说：“爹，这是样品，不是信物，我要拿去卖钱的。”但却无人相信。当晚，张婉如听闻此事，辗转难眠。她在被窝里痛哭咒骂，决心还清债务，与这见异思迁的家伙划清界限。而她不知道的是，我正对着商城街面目瞪口呆。这1块小布卖了3000，这才是真正的奢侈品。立即决定，哪怕预付定金，也要签下几年的量。我激动得彻夜难眠。次日清晨，张婉如顶着黑眼圈，背着包裹站在门口说：“还你的欠债我会尽快还清。”说罢转身欲走，被我一把拉住：“干嘛去？”看着张婉如气呼呼的搬货架，今天没人还货，正好帮忙腾地方放布。我哭笑不得，这小牛吃醋了。此时麻子领着几位婶娘上门说：“承载，宝婶他们想问问收布的事是不是真的？我们在邻村有人脉。”我取出那块蜀锦样品说：“宝婶，我要这种手工刺绣，这一小块能卖上100块，你们帮忙收购也能赚差价。”众婶娘惊呼，再三确认后欢天喜地离开，仿佛看到了金光大道。张婉如探出头，小声问说：“这布真是定情信物？”看着鸳鸯图案，她也觉得误会难免。你想什么呢？这么贵重的东西，谁会随便送人？傻妞，赶紧干活！除了绣布，咱们还要进普通布料呢。张婉如心中的醋意瞬间消散，取而代之的是满满的干劲。小半日后，小卖部收布的消息瞬间传遍苏家村，几位婶娘严守秘密，只透露普通布料一事，将高利润的绣品生意牢牢握在手中，并迅速分工，抢占周边村落资源。小卖部内，麻子与张婉如忙着腾空场地。承载，真能赚大钱？当然，做好了，给你娘盖新房都不是梦。张婉如也在盘算工资，心想1个月就能还清债务了。她决定全职来电帮忙，心中的阴霾一扫而空。另一边，苏德全家却是一片愁云惨淡。苏德全被拘，苏武在逃，家中支柱倒塌。妻子劝苏威自立门户，苏威夫妇回屋密谋，得知苏城收布暴利后，眼红不已，说：“他能做，我为何不能？改革开放了，谁规定生意只能他做？”苏威凭借混混身份，打算联络隔壁村闲散人员，插手收布生意。屋内，
老母亲黄佳梅听着大儿子的冷漠盘算，心寒至极，说：“这孩子算是废了。”2日过去，苏家村表面平静，暗流涌动。苏薇四处奔波，实则为自家谋划。婶娘们频繁往返邻村，收罗绣品。麻子领着壮汉进门说：“常仔，恩哥来了。”恩哥憨厚一笑说：“常哥，送货来了。”不热情招待，让麻子拿出珍藏的汽水。恩哥捧着汽水，眼中满是新奇与感动。他从腰间掏出5、6块绣品，每一块都精美绝伦。我对比恩雅的作品，发现这些更为精湛，说：“恩哥，你们村手艺都这么好？”这是我妹眼睛好时绣的巅峰之作，以后恐怕再无此物了。我心中触动，放下绣品，诚恳道说：“恩哥，我不瞒你，这部的价值远超你想象。我想赚钱，但不赚昧良心钱。方案1，我买断，价格绝对高于100元。方案2，合伙经营，利润共享。”恩哥眼眶湿润。他虽不知具体利润，但我的态度让他信服。最终因急需偿还赊账，恩哥选择了卖断。我毫不犹豫，从商城变现，当场数出500，递给恩哥说：“兄弟，现金有限，先付这些，下次带货来一并结算。”恩哥看着厚厚一沓10元大钞，震撼不已。麻子与龙山也被苏城的财力惊得目瞪口呆。我微笑承诺说：“相信我，以后我们会赚更多。”